那这个风火轮战法，那我们先检视一下，集中市场跟 OTC 目前所处的位置，好吗？对，大风吹都改变了，所以现在我把这个告诉给大家，都改变什么？集中市场是在这个状况。OK， 我们先快速看 OTC 的状况，先看一眼再回来。看一眼 OTC 的状况，好，就不一样。所以现在来讲说，我这两个图给大家，跟你讲，我不是要跟你分析指数高低点，我只告诉你选股上面全部偏掉，你要偏到 OTC 去。我们来讲一个东西，金利科，看金利科它是摆在 OTC， 你看它现行里面，它这样在走的。那这里面你看这里面筹码。这个叫做没有连续进货，只是为炒作。如果一个股票法人进场是这样进去的，它不是，我该突破，我给你量出来，这边突破量出来，是不是意思在这个量的在这边，那这边是被套住了，回来了，这边比它高，换手，好倒过来，这个地方是不是在这个地方？所以一直是换手，这又套住了，那套住人以后，我们就等它了。你长黑连续全部套住，但如果没套，是不是又往上？所以这就是一个 OTC 里面出来的东西。好，我们所以再回到刚刚的集中市场，那集中市场只是看一个部分，这个地方肯定就是弱了，因为资金出去。那我们在上次来10几号来就给你看说美元底型转强，我们来好了，那这里面这个形态里面，我们讲一个大的事情，外资在走。如果他哪一天有什么风吹草动狂杀，那注意到外资狂杀一定是用技术面杀，他不用基本面的。那先分析他有没有酝酿，随时准备矿到那个500亿有。第一个上涨的时候，量能结构是不是这样一路上去？价格上涨，量能上去，量价配合良好。到这边的时候出现问题了，整体的平均量往下了，因为它一直在出，然后接着。这个高点的量在这个地方，这个高点平高量在这个地方，是不是出现量价背离？量价背离为反转之前兆。好在 OTC 转强，好在我们不跟你台积电玩的，好在护国神山2、3礼拜被一个姓杜的那个人说什么，他没了，他没有再涨了。但是我们这时候来换了。好，我急着要跟大家讲一个口诀，很急的跟大家讲，我等下后面在条件里面，我怕到时候讲不清楚，记住。换到 OTC， 换到台湾队，记得老的好。我的年纪我不认识新的传产股，我的年纪我不认识新的电子股，老的好。所以宏基是老的东西，友达是老的东西，都是要老的好。我们昨天讲广达，哇，睽违快20年了，人家曾经是股王，对不对？对，老的好。老的都会出来，有表现，当然开高，好了。但是这个不在我选定的里面，不要看，好，不要看，看我的。我们只是觉得我们有提醒哈。就是主持人跟大家说，就是说这是一个老的哈，因为我有点年纪，在座的人比我年纪更大，他们只记得那些股票，他不会记得其他的，因为4月份指数这个地方，只要资金台湾队持续上去。台湾的传统的妖怪股又要跑出来了，2331精英看一眼，这是传统的妖怪股，有很多传统妖怪股。好哦，回到我那个里面，后面有讲介绍个股，我不要自我打乱我的 tempo， 来给我看那个图形里面，因为现在要先说服你知道说你必须要转换。好了，一招技术，长黑贯穿16238看坏，没过人之前你没有问题。但是一点我们来讲，这边我这个带来操作更细的一个高点，这个地方过去就是假突破真拉回的部分，目前这个地方它不敢上去，因为这个是一个不敢上去的点是正常。那接着呢，这个地方就为支撑，好了，这边跌破掉指数短空，啪，当中又进来了，就可以做一下这边来补。所以目前来讲，只看这个地方16238长黑没有贯穿。它就持续好，下个图形里面 ，OTC 里面我们就看过，就是说是相对这种股票开始上的。好，再来下个图形里面，那我们看美元，这个是3月16来，当它打圆形的时候，这边帮大家规划了，92.55打到92.5压回，多准！
各位，葛兰碧法则形态学是美国来的，所以它完全准。这边完以后，是不是要往这边去？下个图形，下个图形里面就看得出来说，它是不是开始了，已经回档站稳，是不是要往这边跑？往这边跑的时候来讲的话，全球改变，在下一个欧元做外汇的上提醒到欧元，请注意到外汇只注意到欧元出现是一个大源头出来，接着呢跌破这一个转折支撑，是不是这边破线？破线一定要扔狗狗软趴趴，一副要防守，但是虚的就跌破下去了，所以这是一个转换。下个图形来了，台币，我们对不做预测，央行总裁为主，但是它改变了一个下档轨道，它开始做一个改变了，它改变了原来的一个长期趋势，因此外资就会慢慢的出，破关键因素大出。OK， 好，下个图形里面没有关系啊，我们不跟他做而已嘛。它是问题，护国神山会出问题。587、584、570是不是越来越低？做了一个头型，接着月线这边跌破季线，一定会试图挣扎。如果这个地方两线往下一弯的时候，整理就下来了。所以这边外资是一路卖超，所以我们现在操作里面跟他们相关的股票，你就不要碰。你也不要护国神山，因为护国神山已经不行了。现在换的是观音山，换的是五指山，换的是大霸尖山。台湾本土对小山丘林立得起来，好，这是一个观念。好，下个图形里面，这样换完了以后，我们大概就结论出来了。结论就是最后一个图形，1分钟来得及。那这里面利多利空表里面，好，没看到没关系，只记得一件事情：目前你要换到传台湾队的。老的，好，这里面我们就不看了，好，调下一个里面的操作策略里面，就是要做一个传产的强势的，等一下我们再慢慢再讲这个部分。好 ，OK， 我们先把它讲，就是说后面全部选股教你怎么操作。好，这个是结论，这要照起来。先看，我们待会再一一再跟大家讲。好，因为我们下阶段回来也要超前部署，好，来看看到底怎么样一个超前部署，我们稍后回来告诉你。